要如何去设定哦？这个就是把那个说明档就是 API 哦，API 把它改成中文的部分啊。那预设其实是英文的，而且是连线版本，它会去连到那个 Oracle 的网站里面有一个 API，其实就是一个说明的文件啊。那当然哦，如果说你大部分同学英文我不知道，可能。应该没有那么好啦，说真的，我坦白讲，说真的啦，你自己看哦，如果有中文的，那当然看一下两下就出来了。可是如果你看英文，你要从头可能每一行每一行看，这还蛮辛苦的。那至于要怎么修改哈，这个地方我上礼拜有提过了，我把重点再回顾一下。第一个当然就是你要在你的专案上面按右键，它这边有一个叫建置路径，哦，就 build path 哈，然后去设定一下，有没有？把它设定一下。那里面基本上会跳到这个 library 是函数库，也就是说它预设的函数库是这一个，就是 Java。因为我们建专案的时候我是建1.7，所以它会跳1.7啊。但如果你建的是其他版本，跳出来当然就其他版本。那这个函数库哈，以后顺便讲一下，如果说你要加入的是外部的函数库，比如说你可能要连到网络上去。那也许 Java 里面它内建的没有这个连到网络上面的某一些函数库，那你需要增加的话，这边有个 add，这是什么 external 的那个 jar，有没有？你可以再去网络上很多啦，网络上一堆的函数库。其实 Java 我觉得它不是说它原来的函数库厉害，它是外部的函数网络上太多了，你随便找一下，而且很多都是 open source 的，所以你想要做什么，网络上找找看，或许它都会提供给你它已经写好的 jar 档。那你只要怎么样呢？把它 extend，就是说呢，把它 add 进来就可以了。那你就具备有那一个本来不行的功能，比如说影像辨识好了，本来你可能没有影像辨识功能，那怎么办？你去网络上找找看，因为国外蛮多的已经写好了，你只要把它加进来。你可能影像辨识对一般来说太复杂了啦，但是如果已经有人写好的，那你可以拿来用。好，基本上哦，要辨识什么数字、英文，那些都非常简单的。那你只要提供它图档，它可以快速告诉你这个结果，return 给你一个什么一个 string 就好了。那你只要得到那个 string，你就可以做后续的处理了嘛。OK 啊，所以这个地方的话是啊，那我们如果要设定什么？如果是英文的那把英文的说明档变成中文的话，第一步哈，我上礼拜讲过了，就是你先点一下那个这个函数库啊，它有包含这么多啦，你会发现哦，这个就是它的。相关的 library 里面放在什么地方？OK，好，它有一些相关路径。那其中有一个 RT，好，里面的那个 Java 的 Duck 这个 Java Duck 的哈，你把它编辑一下。那这个就是把它 browse 一下，去找到呢，我们那个放那个什么呢？放把我们Eclipse 翻译过的那个哈，把它放过来。那你就把它丢到，你就指向给它了。哎，因为我是把它放在 Eclipse 底下，根目录底下，所以你就找一下那个 Eclipse 底下的这个地方。但如果你放桌面上，你就是桌面上找，或者你去别路径，你就别地方路径找。那特别重要，因为上个礼拜可能会比较问题，是因为同学解压缩出来之后可能里面又一层，所以你记得一定要是最里面那一层哦，因为你把它放外面，它也找不到。哦，那这个地方按确定之后。它就可以找到按 OK，就帮你修改。那原来的路径是连到那个 Oracle 网站，应该还记得吧？原来的好像是一个网址。那个网址，如果你把它用 browser 连线过去，它会连到 Oracle 的官网，也是那个啦，一样的。只是说呢，它是英文的说明中文 OK，按确定就好了。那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如果你游标放上去，它就可以看到，比如说 Maze 这个类别里面，它里面这个类别的。说明有没有？它里面做什么事情就在这里了。虽然说翻译的不怎么完美了，但是我觉得七八成应该有了。这个我也忘了我怎么找到的。反正网络上很多善心人士，因为我本来也想说，因为教学尤其是入门的同学，对于那个英文应该是很大的。他那个同学跟我讲说，老师我英文不好有没有中文的？我想说，网络上刚好有看到。那我就把它 download 下来，就有这些东西了。好，OK，那里面的话呢，虽然没有说翻译得非常好，但是基本上字都看得懂，而且我看了一下，应该还 OK 啦。那这个里面的文字你不要把它当那种文学性的作品看，因为完全是不通顺的。
你就是跳着看，看重点，看关键字就好了。OK， 那里面如果你要看更多，这边有一个超连，一个连结嘛，它会跳到一个 browser 里面，你就把它点击，它会跳过来。那将来哈，你要怎么去阅读这个文件？其实 Java 的API 都有固定的模式，反正呢一定是什么，一定会点击进来，然后会告诉你什么。所以你要习惯哈，它这个是一个类别。那这个类别呢，它叫 mesh， 那它是隶属哪个套件呢？就是这个，有没有？那它的前面的大的函数库就是 Java， 有没有 ？Java 点那个点 mesh， 一层一层的嘛，有个 domain 的概念，有没有？哎，大的里面的小的，在里面的其中一个 ，OK， 所以它的关联性啊，当然那个里面有很多，不只是 mesh， 像 string， 有没有常用的，还有其他的啦，什么 integer。等等的啦哈啊，如果你想要知道，你也去点击那个 leg 的套件，里面就告诉你它有哪些类别啊。leg 这个套件很特别，其他的套件都要 import， 都要 import 进来才能用， leg 是完全不需要 import， 所以很多同学会说，哎，奇怪，老师为什么都没有 import 哈就可以用？那目前哦，就 leg 不需要，其他都需要。OK， 所以你要记一下哈。OK， 那这边的话，它里面的结构一定是告诉你，哎，这个 mesh 对不对哈？那它做什么事情？然后从什么版本开始？那另外呢，它的这个类别，它有两个，哎，这个成员，成员部分的话呢，有所谓的属性跟方法。那属性的部分哦，其实它这边是翻译成栏位啦，啊，不过其实我觉得比较正确的翻译是不是应该叫属性会？比较好。那属性的话呢，就是里面单包含一个一，好，一是什么？然后拍上个礼拜有用过，所以呢，我们如果要取得一个拍的话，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属性。那不过这边是翻译成栏位了，好吧？你也习惯知道有这些东西哈。然后呢，方法有哪一些？那上个礼拜呢，我们也用到像什么 ABS 啦，应该是绝对值哈等等的。那我们上个礼拜也用到一个就是要做什么事呢？我们需要用到的一个功能就是。去做哦，这个做平方的一个pop，所以你可以往下找了，一定会有啊。它是按照英文字母排列，所以往下找会有一个pop，哦，P 开头的 OP， 哦，有没有 pop？ 然后它怎么样？它会帮你，哎，比如第二个参数就是第二个参数就是几次方的值，它会返还一个几次方的值，所以我们平方就输入2，立方就是3，以此类推 ，OK。那其他还有像哪一些呢？你可以看啦，也许我们还没用到的啊，可能会用到，你就可以稍微阅读一下，像什么里面常常用到的，像 run， 取那个什么，取什么那个就是乱数，那它会返还给我们是等于，大于等于零，而且小于一的一个什么一个 double 值 ，OK 哈，一个浮点啦哈。那当然怎么去用，你也许可以点击进去。这边就有相关的说明，哦，然后也许你将来要调用这个方法的话，那你就至少知道说，哦，有这样子的一个做法。那当然你要彻底的了解，哦，这里面的那个所有的，我把它上页，所有的那个就是 mesh 里面到底能做什么，就是做这些啦，除了这些之外，哦，没有别的了，因为它这个是人家写好的，我们是去使用它，它有点像是一个零件，就像你今天买一个网卡回来，你不用奢求它能够变成 USB， 它就是一个网卡 OK 哈，哦。那我们主要能够做什么，顶多就是参数的设定，把里面参数设定好，所以哈，哦，你会发现慢慢习惯，就是说这个方法后面一定会有个刮胡，刮胡如果是没有那就不用传，如果有它会告诉你一个还是两个还是三个，然后呢要传什么资料形态给他 ，OK， 所以这个都有相关的说明。啊，你想说老师为什么你知道？你写出来你就知道，哦，我本来也不知道。刮胡之后，或者是说说明文件里面都有，我只是照着他要我给什么，那我给对的资料形态，那结果就是对的。那如果我给他错的，比如说他明明要一个 double， 啊，你就给他一个 string 或者给他一个 integer， 那他会跟你讲说资料形态不对，那怎么办？转型嘛。所以上个礼拜有讲到那个转型，为什么要转型呢？同学说现在奇怪，干嘛转来转去，哦，啊，没办法，因为他要一个 double， 你就必须转成 double 给他，
所以来的资料也许是整数，怎么办？转成 double 就好了嘛，对不对？啊，再丢进来啊，就 OK 了。好，所以这部分的话呢，大概有这些部分。那今天呢，接下来哈，我们再把那个上个礼拜的这个部分，当然你把它执行，我们预设值这个有个半径啊，就是一个派。假设我要求它的面积的话，那就是什么？圆周率乘上半径的平方，啊就可以输出。应该这个应该啊，就把这个它的面积是什么输出？所以输出结果底下会告诉你说，哦，它是78点多少。哦，那如果呢你要取一个整数的话，你怎么办呢？其实在这个 mesh 里面也有一个什么取整数的啦，你们其实可以试试看。假如说你需要把它求整数的话，那其中会有什么一个 round 的函数吧，哦，你看这个 round 的函数，它可以帮你把它怎么样，把它转成那个就是没有小数，就是帮你取整数，而且四舍五入，哦，你可以试试看。那另外我们可以做一个变化题，假如说我今天希望怎么样，这个数字，哦，如果你今天要改成其他数字，比如说改成6，那你这边在执行，哦，然后执行它会是6，可是问题，哦，你如果将来一直改这个变数，那不是办法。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多一个让使用的 input 的东西，也许跳出一个请输入半径，然后你最后给它互动告诉他面积的话，这个时候你可以引用一个叫 scanner。 也许我们多再来讲一个，如何输入一些东西，比如说你要让使用者输入一些东西，假设我 demo 给观众，等一下底下会请输入半径，那你就把半径给他，也许给他7好了，按个 enter， 他会把面积告诉你。那这个时候是一个互动。当然呢，也许你不见得用那个 scanner 啦，你可以用其他的东西，反正我们如果需要一个什么一个功能，就是让使用者输入，那这个时候呢，你可以想想看有什么方式比较方便让使用者输入呢？那当然方法，第一个我觉得最简单的就是 scanner。 那这个 scanner 怎么做出来的？首先第一个啦，当然我们需要有一个 class， 它这个 class 是因为我想要功能，就像有点像我们组装电脑，我今天需要某个功能，那我当然去买一个零件回来插上。比如说我不能无线上网，或者不能蓝牙，好的，那你当然一定去买一个什么蓝牙卡，或者是无线上 WiFi 卡。那插上去之后，所以第一件事也许类似像这样，我们需要一个什么输入。那这个东西的话是在哪里呢？在 Java 底下有个套件叫 util 里面呢有一个 scanner。你想说，老师之前都没有 import， 为什么这边要 import？ 我讲过了，除了 lag 之外，其他的都要 import。如果没有 import 哈，会变成这样子。如果假如你使用了这个类别，但是呢你却没有去 import 的话，它会出现这边有错误讯息告诉你。不过也很简单啦，你会发现这边有个 import 啊，它也很聪明，它会帮你抓一下，是不是要 import 这个啊？是，按下去，自动就出来了。所以你两个方法，要不就先打完这个类别，然后在这边 import， 要不就是你 import 打完 import 这个关键字之后，有没有？你就打一个 Java， 一定是记得是小写，Java， 然后呢打一个点 U 开头，它会告诉你这套件里面有个 util， 那你可以用这个 util 里面的话呢有一个 scanner， 所以你打一个大写的 S， 它会跳到一个 scanner， 这个 scanner 另外这个 scanner 做什么用途了？后面都有解说，你可以游标放上去，这边就有跟你讲，它就是用来什么，扫描，就是一些文档的扫描器。假如说你有一些资料输入，它会帮你接收到。那底下的话其实有个范例啦，就是这个，有没有 scanner？ 那假如你将来用它的话，很简单，它有个范例嘛，你就是用什么，把它这个类别变成一个物件，因为类别它还只是就是静态，它有点像一个蓝本就是它还不能 work， 它能够真的被执行，你必须一定要实体化，就是把它变成一个物件。如果你没有变成物件的话，它不能被使用，这个观念要有。那后面的话加一个 new 一个什么 scanner， 那从哪边加入资料？从 system.in 的话，基本上就指的是键盘动作。假如键盘你有输入资料，对不对？它会帮你 scan 到之后的话，你要怎么读取？你可以用这个物件里面有个方法，
叫做 nest in， 把它读到也许一个变数里面。那我们利用这个方式啦，也许你可以把这一行复制哈，然后我是把它贴到这边来，也许你可以加啊，我这边有一个叫 s 好了，我只叫 sc 好了，跟它一样好了。好 ，OK。那假如说我今天呢增加一个物件啊，特别重要，你要用它之前，请你把它变物件。类别本身哈，你如果要直接使用它的话，是会有问题的。所以我们在那这个 new 的话，基本上有点像，你要使用它，那你必须实体化啊。new 的动作基本上，因为它要能 work 的话，一定要载到记忆体，所以 new 的动作实际上是配置一个记忆体让它 work 啦。OK 哈，那如果没有记忆体，它不能 work， 所以把它载到记忆体。那做什么事呢？你去 scan 一下你的那个键盘动作，有没有输入东西啊？那如果有的话，我们就是在这边去把它读取，所以这边有个 scan sc， 那怎么读取？用 nest in 啊，其实哈，当然你点一下了哈，这边有个 nest n e x， 直接打上。那它怎么读？它可以用 nest double， 如果它输入有小数点的话啊，如果是 bytes float 都有啦，不过其中有一个是整数的话，那我们用整数 nest in， 然后呢，读到哪里呢？读到这个我们的半径，那也就是说我们原来的半径有没有是写固定的，那你把它注解掉或者把它删掉。那我们啊，特别重要，因为你要让使用者知道说你要输入东西，所以通常会在输入 nest in 的上面会多加一个叙述，什么呢？请输入半径。如果你没有加这一行的话，它会这样的，就是你没有加这一行，你把它执行，它会怎么样？它没有任何的动作，虽然它 standby 在这里，可是你不知，如果你不知道，你怎么会知道？除非你知道，按输入8 enter， OK， 可是好像少了什么东西啊，应该少了一个让使用者知道的一个什么 message， 所以我在它的上面加一行，执行之后，会多出一个什么，请输入半径。这时候的话，我就输入9 enter， 有没有？这样就比较有一个互动性了。OK， 所以这里的话，假如说你是要简单的跟那个 Java 做互动的话，最简单的方法，就是 Scanner。好，那请各位试一下啊，在上礼拜的部分那个，就是把它变中文啊。所以我们刚刚主要重点一，了解类别的使用说明。所以以后你把这些看懂了之后啦，常用的类别你熟悉了，常用的方法你熟悉了，我想大概就差不多了啊。剩下就是那个。可能不常用的不用背啦，我的习惯是我需要的时候我再去查，就把它当字典查嘛，没有人就从头到尾把它全部，又不可能脑袋那么大，所以我用查的就好了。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一下。谢谢。